嗨 ，Hello， 大家好，我是平平。我现在呢是刚刚从广州 CineCom 回到上海。我计划着我去广州这两天呢是要给大家录一个我日常的一个视频的。结果呢，我在这个展上呢就是买了我很喜欢的东西，所以说我回来看素材的时候呢，我临时决定把这期视频呢变成一个我自己的日常分享视频。CineCom呢，它呢是对于我们这种喜欢鞋子的人来说呢，简直就是天堂般的存在。有很多就是你在网上看到的鞋子和你在网上看不到的鞋子呢，这个展上呢一抓就是都是一大把。去球鞋展呢，我相信呢每个人基本上都会精心打扮一下子，或者穿上自己喜欢的鞋子去到球鞋展。走在球鞋展上呢，一定要小心翼翼的，不要踩到别人的鞋子，但我也不希望别人踩到我的鞋子。那么呢，我这两天我去广州 CineCom 呢，我穿的鞋子呢，那就是我脚下的这一双 Omerwise 的箭头老爹鞋。我为什么会买它呢？就最根本的原因就是我没有这种类型的鞋子。然后呢，这种类型的鞋子呢，我按照以前呢，我是不会去考虑去入手它的。但是呢，我是越看就越喜欢，然后就把它给入手了。然后收到以后呢，它的实物非常的好看，从它的那个设计感缝线，哇，拿到手里真是太棒了。而且它的那个材质呢，它有一股特殊的香味，是好闻的那种。另外呢，它的鞋码呢是偏大的，而且整体它也是比较重。我个人觉得呢，它这款鞋子呢是很适合女生穿，因为它是有一点这个内增嘛，然后就很好的修饰我们女生的这个腿部的一个线条。我一向是很喜欢 Omerwise 的鞋子的，你们都懂的。然后我在现场呢，我看了实物之后呢，我还买了这一双 Skies 和 Nike 的一个联名款。我相信大家对这一款鞋呢应该都不会很陌生，因为它之前的那个黄色跟蓝色呢是非常非常受欢迎的。然后呢，我当时对它这款鞋呢，就是我感觉我是有类似的了，然后太多了我就没有去买它。这次呢我在现场是看到了，然后我个人是觉得这种就是黑白灰色的一个搭配，然后它是一个非常百搭的，然后它的形式非常的修长的。我个人是对演员的鞋子是非常的着迷的，因为它能使我整体能够变得更帅和修长的话呢，价钱合适的话呢，我真的就把它给入手了。这个人竟然大半夜的在房间里耍起了帅来，而且他还没有洗头。我还买了这一双斯凯奇的限量版的球鞋。我入手它的原因呢，也是因为之前朋友他们跟我安利说斯凯奇的鞋子是非常适合跳舞的，给大家也展示一下，毕竟是我把它给扛回来的，这么大，它的鞋盒，选的是一个骚粉色，就是很嫩的少女粉，这也是我没有的，所以说我想尝试一下。它还附赠有一个限量版的鞋盒，这也是特别吸引我的一点。它拼好以后呢是这样子的，它呢是那个 CineCom 的广州厂的斯凯奇限定的一款鞋盒。有多少人会为了鞋盒去买鞋呢？我现在想知道一下。请珍惜每一个晚上制作视频的 UP 主，他呢现在看自己没洗头的样子真的很不顺眼。接下来我想给大家分享的是我第四双鞋，就是这双 AJ1 的猪油扣碎。我个人觉得它应该也是会很好搭的，因为它在现实中看就是比网上看的时候是好太多了。它的这个配色就是也是那种深橙色，就不是说非常艳丽的那种颜色。最吸引我的就还是这个底，这个底它是有那种复古黄的感觉，就一穿上去就很有质感，这种感觉就不会说整个人轻飘飘的这种感觉。别干去！它现在的市场价格，我个人是觉得一点都不高的。
跟大家说了几双鞋之后呢，我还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个展上就看到了一样东西，就是其实我自己也有，但是我不是在这个展上买的东西，那就是我手上的这只 Reading Made 的这只青蛙。然后呢，我入手的它这一只是世界和平眼，它的布料呢是二战时期的那个布料，然后是作者收集回来的，然后都每只都是作者亲手制作的一个青蛙，它后面都还有作者的亲笔签名，是每只都是独一无二的。它呢，我给它取名叫做翠花。现在呢，就由我翠花来跟大家讲一下接下来的视频是怎么样子的，有兴趣的话请继续听下去的吧。接下来要介绍的这样东西可就厉害了，这样东西呢也是促使我去做这期视频的最主要最根本的一个原因。那到底是什么呢？噔噔噔噔，教练，我想打篮球。没错，他就是安西教练，他就是井上雄彦本人画的安西教练，而且他画的是在这个包装上，你知道吗？光是这个包装上安西教练作者的亲笔签名都已经让我非常非常非常的兴奋了，里面的东西真的是让我非常的泪流满面。那我们现在就打开它吧。那就是这个，是看过灌篮高手的小天使应该肯定都知道，这是樱木花道吧。然后灌篮高手呢是影响我一生的动漫，就是没有灌篮高手就没有现在的品评，可以是这么说的。它呢是一个非卖品，隐藏在这个 Cinecom 的一个店主的一个角落里面，然后我就求店主求了他半天，他才同意把它卖给我。前面呢就还有这个井上雄彦的签名，还有他的这个印章。哇，这样东西呢是我这两天乃至以后，就是对我来说都是无价之宝。想做什么那就赶紧去做吧，不试试看怎么知道呢，对不对？他这幅画仿佛就这么跟我说的，是不是很棒？就脸都在发烫，因为真的太喜欢了。以上呢这几样呢就是我想给大家分享的东西，喜欢这个视频和感受到我喜悦的朋友们可以给这个视频3连啦，谢谢大家。这也是我接下来继续做出好视频的一个动力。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拜拜。2、3，会欢迎来到这个坑。那我们去逛一下吧。行きますわ。Yeah。行きます。Go go go。Go。I'm on the next level, yeah, I know you heard about it, you know I'm about it, and don't you ever doubt it, I'm incomparable, that's why they staring though, turn up the stereo, check it out.I'm on the next level, next level, on the next level. They all tryna catch up to my next level, next level, on the next level. Check it out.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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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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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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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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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You like that old